各位朋友，我是折油记的阿哲。我今天收到了一个来自韩国的包裹，这个是我亲爱的欧妈从韩国寄来给我的。里面到底是什么呢？今天就跟各位朋友一起开箱来分享我韩国的欧妈寄来的东西。欧妈，灿烂耶！那我们就赶快来把它打开吧。哦，这是什么 ？Apple 的 M3 哦，爽到了。里面的话就有一个袋子装的这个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我们把它打开来看。哇，拆开里面一大堆这个不锈钢的零件。大家应该猜到了吧？这个就一定是那个电脑主机板。好吧，这里有说明书，不是主机板，它是一个烽火台。我们赶快来把它组装起来好了。刚刚那个美丽的黑袋子里面取出来的那一叠不锈钢零件，我现在就把它展开放在地上，就是你们现在所看到的样子。我刚刚认真看了一下说明书，现在我就来组装给大家看。第一步骤，这个是一个活动式的零件，我们可以把它打开。打开之后呢，把它放地上就完成第一个步骤。第二个步骤的话呢，我们会组装左右这两侧，那就是这两块的板子。那这个板子蛮特殊的哦，中间是做中空的设计，然后左右边都有孔洞。那我们把它组装起来看看，然后放进去，往下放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孔洞要朝上哦，孔洞朝上。好，放下去，两侧就组装完成了。那再来呢，就剩两个零件了。那这个呢是一个很明显就是抽屉，我们把它放进这里面，非常简单，塞进去，抽屉放进去。那最后一个零件，这个呢就从这边放上去就好啦。那剩这两个是什么呢？这就是双刀流忍术。好了，不要闹了。这个就装上去之后呢，它就是一个架子，我们可以放在这个烽火台的上面，然后就会变成一个 X box。抽屉打开，抽屉关起来，就是这样。好，那组合好了，我们就拿到营区去使用吧。嘿嘿嘿嘿嘿嘿。各位朋友，我已经到达营区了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这个烽火台用起来怎么样。各位朋友，现在火已经烧得非常的大了，那你会发现上面是不是有孔洞？那这些火都会在孔洞的地方这样窜来窜去，那我们再观赏起来也会比较漂亮。那这个就是一个2次燃烧的效果，不止漂亮而已哦，它可以把这些木材烧得更完全，把它烧成全部都是灰烬。这座炉甲太上老君的99新尊炼丹炉，同款拢是2次燃烧，美丽的火焰，强大的火力，同时佫会使减少烟灰的排放。因为先界咱天门，众新尊嘛通过，天然环保爱台湾，美丽地球爱用 Canvio。小朋友，这个不是 X box 吗？那 X 要干嘛呢 ？X 在这边，那我现在就跟大家讲 X 要干嘛。X 就可以来煮开水。Xbox 的 X 还有什么作用呢？我们可以拿它来移动烽火台。看完美丽的火焰，放上烤网，日式烧烤气氛满满。这是韩国欧妈寄给我的呢，怎么讲日式？还好哦，我烤的鱿鱼是韩国的。就这样，晚上烤着小点心，喝着啤酒。真是一个美好的露营夜晚。顺手丝滑的轨道设计，拆装方便，两侧炉体也可变换角度，马上变形更大范围使用的宽体烽火台模式。可以添加更多的柴火，制造出更大的火焰。这时候加上更大的烤网，我们可以再上更大的锅具或者是烤盘。歹势啦，火锅吃完咱看流程嘛，同款意思啦。Canvio IGT 0.5单位烽火台，让烽火变成一件仪式感满满的活动，专门为 IGT 0.5单位做设计，完美安装，让你更有风格，增加可玩性高的露营新体验。喜欢吗？喜欢按订阅，然后
然后自己买喽。各位朋友，我们下次见。